广东阳江粉丝定制的博士21700的电池组，这个电池组做出来它的容量是10.0的。我们用的电芯是拆机的，三星的50S。我们的电芯呢，有一些都是单面焊接的，它是准芯的，品质非常高的。因为单面焊接的电芯它肯定是准芯的，用不了。有一些是双面焊接，但是它都是同一个模组里面的，所有的电芯都是测过容量的，它的容量内阻电压全部都是一致，容量颗都是超过5000毫安时的。可以看一下内阻，看内阻就知道，这颗是两面点焊的，内阻10.6是跟新的是一样的。我们的连接采用的是镍钢带叠加铜片，铜片内阻小，增加过流，减小发热。套件是网购的，博士的这个套件它是全包围的，也就是电芯如果有一点点破皮都没有关系的，它全部包围在支架里面。好，这样子放置，依次放好。电芯全部都是要配对的啊，我们这个都是配对好的，就这样子。保护板比对一下，不要出错。正极这个位置正极，总的负极在这里。焊接电芯。电芯焊接完成，看一下我们的焊接效果，非常的美观，也是非常牢固的。撬一下，可以啊，不会脱落，可以的，折成90度它都不会脱落，没有问题的。安装保护板。好，现在呢，我们就焊接连线。线路焊接完成，正负极一定是焊接的要圆润饱满，各个串线也是一样。按下电量显示，正常显示。原装的充电器测试充电，绿灯闪，充电没有问题的。测量每组电芯的电压，看看一致性，3.706、705、706、705、705，压差0.001，一致性是非常好的。然后看看内阻，叠铜的内阻非常低的，内阻是27。可以啊，非常低这个内阻。两侧贴上绝缘贴纸。好的朋友们，容量10.0博士18伏电池就组装完成了。这个电池是原装的18伏5.0的电池，我们比对一下大小，高度大概就是高出来了1公分多一点的样子，长度长出来大概是也是1公分多一点。然后我们看一下宽度，宽度大概是5个毫米，宽了5个毫米。但是它的容量呢是它的2倍。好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感谢阳江粉丝支持。广东阳江粉丝定制的博士21700的电池组，这个电池组做出来它的容量是10.0的。我们用的电芯是拆机的，三星的50S。我们的电芯呢，有一些都是单面焊接的，它是准芯的，品质非常高的。因为单面焊接的电芯它肯定是准芯的，用不了。有一些是双面焊接，但是它都是同一个模组里面的，所有的电芯都是测过容量的，它的容量内阻电压全部都是一致，容量颗都是超过5000毫安时的。可以看一下内阻，看内阻就知道，这颗是两面点焊的，内阻10.6是跟新的是一样的。我们的连接采用的是镍钢带叠加铜片，铜片内阻小，增加过流，减小发热。套件是网购的，博士的这个套件它是全包围的，也就是电芯如果有一点点破皮都没有关系的，它全部包围在支架里面。好，这样子放置，依次放好。电芯全部都是要配对的啊，我们这个都是配对好的，就这样子。保护板比对一下，不要出错。正极这个位置正极，总的负极在这里。焊接电芯。电芯焊接完成，看一下我们的焊接效果，非常的美观，也是非常牢固的。撬一下，可以啊，不会脱落，可以的，折成90度它都不会脱落，没有问题的。安装保护板。好，现在呢，我们就焊接连线。线路焊接完成，正负极一定是焊接的要圆润饱满，各个串线也是一样。按下电量显示，正常显示。原装的充电器测试充电，绿灯闪，充电没有问题的。测量每组电芯的电压，看看一致性，3.706、705、706、705、705，压差0.001，一致性是非常好的。然后看看内阻，叠铜的内阻非常低的，内阻是27。可以啊，非常低这个内阻。两侧贴上绝缘贴纸。好的朋友们，容量10.0博士18伏电池就组装完成了。这个电池是原装的18伏5.0的电池，我们比对一下大小，高度大概就是高出来了1公分多一点的样子，长度长出来大概是也是1公分多一点。
然后我们看一下宽度，宽度大概是5个毫米，宽了5个毫米，但是它的容量呢是它的2倍。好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感谢阳江粉丝支持。广东阳江粉丝定制的博士21700的电池组，这个电池组做出来它的容量是10.0的。我们用的电芯是拆机的，三星的50S。我们的电芯呢有一些都是单面焊接的，它是准芯的，品质非常高的。因为单面焊接的电芯它肯定它是准芯的，用不了。有一些是双面焊接，但是它都是同一个模组里面的，所有的电芯都是测过容量的，它的容量内阻电压全部都是一致，容量颗都是超过5000毫安时的。可以看一下内阻，看内阻就知道，这颗是2面点焊的，内阻10.6是跟新的是一样的。我们的连接采用的是镍钢带叠加铜片，铜片内阻小，增加过流，减小发热。套件是网购的，博士的这个套件它是全包围的，也就是电芯如果有一点点破皮都没有关系的，它全部包围在支架上面。好，这样子放置，依次放好。电芯全部都是要配对的啊，我们这个都是配对好的。就这样子，保护板比对一下，不要出错。正极这个位置正极，总的负极在这里，焊接电芯。电芯焊接完成，看一下我们的焊接效果，非常的美观，也是非常牢固的。撬一下，可以啊，不会脱落，可以的，折成90度它都不会脱落，没有问题的。安装保护板。好，现在呢，我们就焊接连线。线路焊接完成，正负极一定是焊接的要圆润饱满，各个串线也是一样。按下电量显示，正常显示。原装的充电器测试充电，绿灯闪，充电没有问题的。测量每组电芯的电压，看看一致性，3.706、705、706、705、705，压差0.001，一致性是非常好的。然后看看内阻，叠铜的内阻非常低的，内阻是27。可以啊，非常低这个内阻，两侧贴上绝缘贴纸。好的朋友们，容量10.0博士18伏电池就组装完成了。这个电池是原装的18伏5.0的电池，我们比对一下大小，高度大概就是高出来了1公分多一点的样子，长度长出来大概是也是1公分多一点。然后我们看一下宽度，宽度大概是5个毫米，宽了5个毫米。但是它的容量呢是它的2倍。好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感谢阳江粉丝支持。广东阳江粉丝定制的博士21700的电池组，这个电池组做出来它的容量是10.0的。我们用的电芯是拆机的，三星的50S。我们的电芯呢有一些都是单面焊接的，它是准芯的，品质非常高的。因为单面焊接的电芯它肯定它是准芯的，用不了。有一些是双面焊接，但是它都是同一个模组里面的，所有的电芯都是测过容量的，它的容量内阻电压全部都是一致，容量颗都是超过5000毫安时的。可以看一下内阻，看内阻就知道，这颗是2面点焊的，内阻10.6是跟新的是一样的。我们的连接采用的是镍钢带叠加铜片，铜片内阻小，增加过流，减小发热。套件是网购的，博士的这个套件它是全包围的，也就是电芯如果有一点点破皮都没有关系的，它全部包围在支架上面。好，这样子放置，依次放好。电芯全部都是要配对的啊，我们这个都是配对好的。就这样子，保护板比对一下，不要出错。正极这个位置正极，总的负极在这里，焊接电芯。电芯焊接完成，看一下我们的焊接效果，非常的美观，也是非常牢固的。撬一下，可以啊，不会脱落，可以的，折成90度它都不会脱落，没有问题的。安装保护板。好，现在呢，我们就焊接连线。线路焊接完成，正负极一定是焊接的要圆润饱满，各个串线也是一样。按下电量显示，正常显示。原装的充电器测试充电，绿灯闪，充电没有问题的。测量每组电芯的电压，看看一致性，3.706、705、706、705、705，压差0.001，一致性是非常好的。然后看看内阻，叠铜的内阻非常低的，内阻是27。可以啊，非常低这个内阻，两侧贴上绝缘贴纸。好的朋友们，容量10.0博士18伏电池就组装完成了。
这个电池是原装的18伏5.0的电池，我们比对一下大小，高度大概就是高出来了1公分多一点的样子，长度长出来大概也是1公分多一点。然后我们看一下宽度，宽度大概是5个毫米，宽了5个毫米，但是它的容量呢是它的2倍。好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感谢杨江粉丝支持。